蜀先主庙作者刘禹锡。天地英雄气，千秋尚凛然。世分三足鼎，业富五铢钱。德相能开国，生而不向前。凄凉蜀故迹，来五位公前。此诗歌颂了开国之君刘备的历史功绩，天地英雄的气派，千秋还存在的凛然正气，在三足鼎立的形势下从事兴复汉室，得到诸葛丞相，便开创了蜀国，生个儿子刘禅，却不像先贤。令人感到凄凉的是，蜀国原来的歌妓竟来到洛阳的魏公起舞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刘禹锡的《蜀先主庙》。天地英雄气，千秋尚凛然。世分三足鼎，业富五铢钱。德相能开国，生而不向前。凄凉蜀故迹，来五位公前。新嫁娘作者王建。三日入厨下，洗手做羹汤。为安姑食性，先前小姑尝。此诗朴素生动地刻画了封建社会媳妇对婆婆，特别是新嫁娘初到婆婆家那种畏惧谨慎的心理状态。按照习俗，新嫁娘婚后的第三天要下厨做菜。第三天下厨房洗手后煮羹汤，不熟悉婆婆的口味，先请小姑尝试。下面再欣赏这首王建的《新嫁娘》。三日入厨下，洗手做羹汤。为安姑食性，先前小姑尝。田家行作者王建。男生心心女言悦，人家不愿言语别。五月虽热卖风清，檐头锁锁敲车鸣。野蚕作茧人不取，夜间扑扑秋蛾声。麦熟上场卷在轴，得知书的官家族。不忘入口复上身，且免向城卖黄毒。田家衣食无厚薄，不见县门深极乐。田家一派丰收景象，男女老少都高兴，不说一句跟往常一样怨恨的话。五月虽然炎热，但吹来带着麦香的风特别清凉，屋檐下骚丝车发出索索的响声。野蚕茧竟没有人收取，夜间竟扑扑地长出了秋蛾。麦子已经收割上场，丝绢已缠在轴上，确实知道缴纳赋税让官家富足。不指望将丰收的产品自己吃自己穿，只要过得下去，不到城里去卖小牛就行。田家不讲究衣食的好歹，只要不去县衙门就是快乐。下面再欣赏这首王建的《田家行》。男生心心女言悦，人家不愿言语别。五月虽热卖风清，檐头锁锁敲车鸣。野蚕作茧人不取，夜间扑扑秋蛾声。麦熟上场卷在轴，得知书的官家族。不忘入口复上身，且免向城卖黄毒。田家衣食无厚薄，不见县门深极乐。野老歌作者张吉。老农家贫在山住，耕种山田三四亩。苗疏税多不得时，输入官仓化为土。岁暮锄犁傍空市，忽而登山收象食。西江古客诸百斛，船中养犬长食肉。老翁家贫住在山中，靠耕种三四亩山田为生。田亩少，赋税多，没有吃的。粮食送进官府的仓库，最后腐烂变质，化为泥土。一年到头，家中只剩下锄头、犁耙靠在空房子里面，只好叫儿子上山去拾橡子充饥。西来的长江的富商的船中，成百上千的珠宝用壶来计量，连船上养的狗也常年吃肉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张吉的《野老歌》。老农家贫在山住，耕种山田三四亩。苗疏税多不得时，输入官仓化为土。岁暮锄犁傍空市，忽而登山收象食。西江古客诸百斛，船中养犬长食肉。莫泊故人作者张吉。前年树肉之城下莫全失，波汉断消息，死生长别离。无人收费账，归马食残骑。欲寄遗君在，天涯哭此时。诗写悼念战死于吐蕃的故人。前年我军讨伐月支，借指吐蕃，城下一战，全军覆没。战后吐蕃和汉族从此断绝消息，死的死，活的活，长时间的分离。
打战后废弃的营帐无人收，只有马还能认识残疾，知道回来的路。想要祭奠，怀疑君还活着，此时只有向着天涯放声痛哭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张籍的《莫泊故人》：前年戍肉之，城下莫全师。波汉断消息，此生长别离。无人收废帐，归马识残疾。欲寄遗君在，天涯哭此时。游子吟，作者孟郊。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密密缝，意恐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母亲为即将远去的儿子缝补衣裳，临行时秘密的缝补，担心他要很长的时间不能回来。子女像小草般的爱心，难以报答像春天阳光一样的母爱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孟郊的《游子吟》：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。临行秘密缝，意恐迟迟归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暖川，作者李益。湖风动，河碧堤泉，牛马千群逐暖川。塞外征行无尽日，年年一丈雪中天。诗写戍边战士在冰天雪地中度过漫长的艰苦岁月。塞外的寒风吹得碧堤泉结了厚冰，千万群牛马向温暖的平川迁移。军队在塞外征战没有近期，年年转战在冰天雪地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益的《暖川》：湖风动，河碧堤泉，牛马千群逐暖川。塞外征行无尽日，年年一丈雪中天。从军北征，作者李益。天山雪后海风寒，横笛偏吹行路难。气里征人三十万，一时回首月中看。天山下了一场大雪，渤海刮来寒冷的风。行军途中，战士都吹起行路难的笛曲。沙漠里征军三十万，一到夜晚，所有的战士都望着故乡的明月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益的《从军北征》：天山雪后海风寒，横笛偏吹行路难。气里征人三十万，一时回首月中看。夜上受降城闻笛，作者李益。回乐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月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。月光像霜一样洁白而寒冷，映照在回乐城东面耸立着的烽火台。沙漠像雪一样白，边塞一片荒凉景象。不知什么地方吹响了芦管的音乐，整个夜晚所有的将士都在思念自己的故乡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益的《夜上受降城闻笛》：回乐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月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。水宿闻雁，作者李益。早雁忽为霜，惊秋风水凉。夜长人自起，星月满空江。诗写作者在水边住宿，在早起的一瞬间所见雁群的景象。清晨的大雁忽然变成一对对，秋风吹过，江水寒冷，把大雁惊醒，它们迅速地飞离。经过漫漫长夜，我起身只见天上布满星月，映照在空落落的江水之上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益的《水宿闻雁》：早雁忽为霜，惊秋风水凉。夜长人自起，星月满空江。江南曲，作者李益。嫁得瞿塘古，朝朝误妾妻。早知朝有信，嫁与弄潮。此诗模拟上人妻子的口吻写别离的哀怨。嫁给瞿塘的商人每天都耽误约定的时期，早知道潮水涨落有定时，不如嫁给弄潮的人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益的江南曲：嫁得瞿塘古，朝朝误妾妻。早知潮有信，嫁与弄潮。送李端，作者卢纶。故关衰草遍，离别正堪悲。露出寒云外，人归暮雪时。少孤为客早，多难识君迟。掩泣空相向，风尘何所期。这是一首送别诗。往日的要塞荒草遍地，在这里离别真令人悲伤。道路通向寒冷的云天之外，送别的人踏着傍晚的雪花归来。幼年失去父亲，很早就漂流在外，困难重重，可惜认识得太迟。
朝他离去的方向掩面哭泣，风尘仆仆，今朝一别，什么时候再相见呢？下面再欣赏这首卢纶的《送李端》。故关衰草遍，离别正堪悲。露出寒云外，人归暮雪时。少孤为客早，多难识君迟。眼泣空相向，风尘何所期。晚辞鄂州作者卢纶。云开远见洛阳城，犹见孤帆一日程。孤客昼眠之浪静，舟人夜与绝潮生。三湘愁鬓逢秋色，万里归心对月明。旧业已随征战尽，更堪江上鼓皮声。云高气爽，远远可望见汉阳城，孤舟还要走一天的路程。商人白天睡觉感觉风平浪静，驾船人半夜说话让人感觉潮水上涨。在三湘地区，因愁苦变白的双鬓正遇上萧条的秋色，面对明月不禁有万里归乡之心。田园家产的旧业已经随着征战被毁光，更不能忍受长江上战鼓的声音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卢纶的晚辞鄂州。云开远见洛阳城，犹见孤帆一日程。孤客昼眠之浪静，舟人夜与绝潮生。塞下曲作者卢纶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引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夜晚，树林阴暗不明，野草在疾风中颤动，将军拉开了他的弓简明。天刚亮时，去寻找尾部装有白色鸟羽箭矢，箭已射入石中。下面再欣赏这首卢纶的塞下曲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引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寄李丹元熙，作者韦应物。去年花里逢君别，今日花开又一年。世事茫茫难自料，春愁暗暗独成眠。身多疾病思田里，亦有流亡愧奉前。闻道欲来相问讯，西楼望月几回圆。记得去年春天，在百花盛开的时节与君相逢而又分别。过了一年，又到花开时节，世事茫茫难以预料。春愁使我心神暗淡，夜晚难以入睡。因身体多病而想念田园乡里。城邑中有百姓流离失所，真是愧对官吏的俸禄。听说你们想来探望我，我常在西楼盼望，已经有好几个月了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寄李丹元熙》。去年花里逢君别，今日花开又一年。世事茫茫难自料，春愁暗暗独成眠。身多疾病思田里，亦有流亡愧奉前。闻道欲来相问讯，西楼望月几回圆。赋得暮雨送李曹，作者韦应物。楚江微雨里，见夜幕中时。默默帆来重，冥冥鸟去迟。海门深不见，浦树远寒姿。相送情无限，沾巾比散思。在长江的小雨之中，在建业晚钟敲响的时候，水汽弥漫，风帆被雨打湿，行驶沉重。天气昏暗，归鸟也迟迟飞去。遥望前方，海门深远而看不见，远处长江边的树林饱含着水汽。朋友相送，怀着无限的深情，像蜜语一样的眼泪纵横，打湿了我的衣襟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赋得暮雨送李曹》。楚江微雨里，见夜幕中时。默默帆来重，冥冥鸟去迟。海门深不见，浦树远寒姿。相送情无限，沾巾比散思。西四区一线，作者韦应物。落帆斗怀镇，停访临孤驿。浩浩风起波，明明日晨曦。人归山孤岸，雁下庐州白。独夜忆秦关，汀中未眠客。傍晚落下风帆，船舫停泊在淮水边的盱眙县，靠近一家孤独的驿站。晚风静吹，水波浩荡，太阳西下，天色昏暗。人回归昏暗的山城，雁群落到芦苇开花的水洲。独自一人过夜，不禁思念家乡，一直到早上钟响都不能入睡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西四盱眙县》。落帆斗怀镇，停访临孤驿。浩浩风起波，明明日晨曦。人归山孤岸，雁下庐州白。独夜忆秦关，汀中未眠客。
长安遇逢住，作者韦应物。客从东方来，衣上霸凌雨。问客何为来，采山阴埋伏。明明花正开，洋洋艳新乳。昨别今已春，鬓丝生几缕。客人从长安东边来这里，衣服上还流着霸凌的雨水。询问客人近况，流露出埋伏采山归隐的想法。春花正静静地开放，乳燕轻轻地飞翔。去年分别，现在又到春天，两鬓又增添了几缕白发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长安遇逢住》。客从东方来，衣上霸凌雨。问客何为来，采山阴埋伏。明明花正开，洋洋艳新乳。昨别今已春，鬓丝生几缕。出发扬子纪元大教书作者韦应物。萋萋去萋爱，泛泛如烟雾。归照洛阳人，残中广陵树。今朝此为别，何处还相遇。世事播上周，颜回安得住。悲戚戚的离开相亲相爱的朋友，泛泛的漂流在烟雾一样的世界。乘上回归洛阳的船舫，在广陵的树下听晓钟的残音。今朝在这里分别，谁知在什么地方还能相遇。世事好像这漂泊在波涛上的小船，谁能把握自己的顺境和逆境呢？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出发扬子纪元大教书》。萋萋去萋爱，泛泛如烟雾。归照洛阳人，残中广陵树。今朝此为别，何处还相遇。世事播上周，颜回安得住。滁州西涧作者韦应物。独怜幽草涧边生，上有黄鹂深树鸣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特别喜爱看生长在涧边的优雅的青草，绿荫深处黄鹂在上面婉转的鸣叫。傍晚春水如潮，再加上雨水来势紧急，郊野的渡口无人来往，渡船始终像原来的样子横在那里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滁州西涧》。独怜幽草涧边生，上有黄鹂深树鸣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秋夜寄秋员外作者韦应物。怀君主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空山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适逢秋夜天凉，我出外散步吟诗，不禁怀念起君来。空山分外幽静，只听见松子落地的声音。隐居的你，在这个时候一定还没有入睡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韦应物的《秋夜寄秋员外》。怀君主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空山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江乡故人偶极客舍，作者戴叔伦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还坐江南会，翻疑梦里逢。风之惊暗雀，露草气寒虫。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秋天月又圆，照射着京城的宫阙，出现千道暗影。居然能在京城汇集江南故人，反而怀疑是梦中相逢。风刮树枝，使藏身树上的雀鸟惊恐，露水打湿青草，让寒虫吓得哭泣。做客他乡，可长夜醉饮，只怕晓钟一响，就难以相信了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戴叔伦的《江乡故人偶极客舍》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还坐江南会，翻疑梦里逢。风之惊暗雀，露草气寒虫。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题三闾大夫庙，作者戴叔伦。原乡留不尽，屈子怨何深。日暮秋风起，萧萧枫树林。原江湘江的水长流不断，诉说着屈原多么深的怨恨。太阳西下，秋风萧瑟，枫树摇曳，恍惚中如见屈原归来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戴叔伦的题三闾大夫庙。原乡留不尽，屈子怨何深。日暮秋风起，萧萧枫树林。凉州曲作者柳中庸。关山万里远征人，一望关山泪满襟。青海树头空有月，黄沙砌里本无春。万里远征到边塞关山的将士，看见荒凉的边关，不禁潸然泪下。
戍守青海的将士头上空有一片明月，放眼望去，一片黄沙，大漠本来就没有春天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柳中庸的《凉州曲》：关山万里远征人，一望关山泪满襟。青海戍头空有月，黄沙砌里本无春。征人怨作者柳中庸。岁岁金河赴玉关，朝朝马策与刀环。三春白雪归青冢，万里黄河绕黑山。年年在边城，离开金河大黑河，又到玉门关。天天要打仗，要手执马鞭和刀环。晚春三月，大雪返回王昭君的青色的墓地。长途跋涉，战士行程万里，从黄河绕过黑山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柳中庸的《征人怨》：岁岁金河赴玉关，朝朝马策与刀环。三春白雪归青冢，万里黄河绕黑山。公词作者顾况。玉楼天半起笙歌，风送宫嫔笑语和。月殿影开文叶漏，水晶帘卷进秋河。华丽的玉楼耸立在半天云霄，微风传送着笙歌笑语。云开月出，静听计时滴水的声音。卷上水晶帘，银河就在眼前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顾况的宫词：玉楼天半起笙歌，风送宫嫔笑语和。月殿影开文叶漏，水晶帘卷进秋河。顾善农家作者顾况。板桥人杜全生，茅檐日午鸡鸣。莫嗔被茶叶暗，却喜晒谷天晴。渡过板桥，桥下泉水淙淙，到农家的茅屋屋檐下，正是日午鸡叫的时候。请不要讨厌被茶时烟雾弥漫。在晒谷的时候，山民还喜欢天晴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顾况的过山农家。板桥人杜全生，茅檐日午鸡鸣。莫嗔被茶叶暗，却喜晒谷天晴。石豆泉作者顾况。吹沙覆喷石，曲折仍圆悬。野客树流石，杯沾落花片。春风吹拂，泉水就从石头的洞隙里喷出来，有的弯弯曲曲，有的打着圆圈。野外的游客在泉中洗漱时，杯子沾上落下的花瓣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顾况的《石豆泉》：吹沙覆喷石，曲折仍圆悬。野客树流石，杯沾落花片。七松一作者顾况。湛湛碧涟漪，老松七侧卧。悠扬绿罗影，下浮波纹破。碧绿湛湛的波涛上，老松树斜躺在岸边。疾风吹过，松枝摇曳，划破水中的涟漪，水面映照出它的倒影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顾况的七松一：湛湛碧涟漪，老松七侧卧。悠扬绿罗影，下浮波纹破。石上藤作者顾况。空山无鸟迹，何物如人意。委曲结绳纹，离披草书字。荒凉的山崖没有鸟的踪迹，为何这种植物长得像有人修饰。藤蔓弯曲，像古代结绳的文字，远看又像在石板上写的草书。下面再欣赏这首顾况的《石上藤》：空山无鸟迹，何物如人意。委曲结绳纹，离披草书字。素食见殿闻妇人哭，作者李端。山殿门前一妇人，哀哀夜哭向秋云。自说福音征战死，召来逢着旧将军。晚上在山涧的旅店门前，有一位妇女对着天上的秋云悲哀的哭诉。问她为什么伤心，她说早上碰见以前带领丈夫出征的那位将军回来，而自己的丈夫却死在战场上。下面再欣赏这首李端的《素食见殿闻妇人哭》：山殿门前一妇人，哀哀夜哭向秋云。自说福音征战死，召来逢着旧将军。